塞，好紧张啊！对，紧张、啊。那个我是弗莱，然后对，看来系统他不听话。哎呦呦呦，他讲 ，OK， 对，对，大家每次看到我，大家觉得这家伙又是来搞笑的，但其实这次我不是来搞笑的，因为我发现，哎，我一些小兴趣好像也可以有一些用，对，就算程式能力很弱。那就是 Google 那个 Web 语音辨识的服务，对，然后我整合了一些 GLIMB 的专案，因为毕竟要来 GLIMB， 美丽的台语。在等候。对，然后是爱台语，因为我一开始是从爱台语专案开始进来的。碎。萌芽的阿美语。然后就发现好像有一些坑需要去请这些专案的客户去填，因为我希望那转进来就可以自动播嘛，因为我是语音服务啊，所以对，等下现在就挖了两个坑，就是阿美语看看有没有就是可以直接播语音的 API， 然后台语的话也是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上面其实有很多那个提示，就是我一些整合的东西，当然是有一些跟 GLIMB 没有关系。所以我目前是示范一些 GLIMB 的东西。示范一些。好。对，如果有大家有兴趣的话，那个网址那个是 Hey Siri 打 Dev， 因为最近那个打 Dev 网域还蛮夯的，我就去申请 Hey Siri 打 Dev。那它主要的搜寻结果，比如说，哦，买一送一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发音不标准，对，太臭的结果，因为我是穿那个 Google I'm feeling lucky， 所以大家觉得自己运气不错的话，你就直接讲，然后可能就跳去你要的结果这样。买一送一，真的假的？是，因为真的假的实在太棒了，我一定要在这台上就是不断的想要让大家知道真的假的，需要很多编辑一起来。辟谣，今天带了新朋友，昨天晚上还认识的，但他今天就很热情。那昨天也有一些概念，就是有一些想法，就是也想要来宣传，不过他不好意思上来，就是他觉得我们台湾人对阅读的一些培养跟习惯，应该是还要再加强的。然后我们就想到，哎，其实长辈好像时间还蛮多的，是不是就邀请长辈的人来真的假的辟谣呢？对，这应该是一个很棒的一个提案。所以以上就是我对于这个语音的整合 GLIMB 一些专案的一个构想，然后今天可能希望大家一起来让这个服务更强大，或者是我漏掉 GLIMB 一些很棒的专案的话，也请大家就是我们一起来让这个语音辨识更好。以上是我的报告，谢谢大家。